五人格感恩节或者周年庆有可能返场，今夜不再和怪鸟。嗨，小伙伴们好，我是留盈嘻嘻调香师现实西式时装，今夜不再和园丁怪鸟。上一次返场是2023年3月，已经过去1年半的时间。今年有可能返场，也可能是明年周年庆投票返场。这2件西式时装的人气很高。今夜不再是2019年4月的金皮，1周年庆的时装，质量高，特效多。怪鸟是2021年7月的金皮，怪鸟似乎被什么可怕的存在追逐着，它留下的脚印幻化成围绕它的鸟，鸟象征着它的守护者，隔绝着危机，盘旋在周围的幽蓝色鸟特效牵引着它。怪鸟手中的工具箱是鸟笼，它仿佛困在这座精致的牢笼，肩上的飞鸟尖饰倾泻着金色的流光，和胸前、额间散发着荧光的宝石交相辉映。我是留盈嘻嘻，喜欢我就关注和点赞我吧，感谢你的支持，爱你哦。